嘿呦，我是阿和。今天呢，这是我们第六部影片，十部影片的挑战非常艰巨，但是我想要完成。现在只剩下2个小时不到，不知道可不可以完成这项任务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开始。今天我们要唱歌，唱的是林俊杰《学不会》。三二一，我们马上放音乐。你的痛苦，我都心疼，想为你解决。打开你的眼，就进入书香飞奔万千。我想你是爱，能证明一切。孤真心会超越时间，多付出也多了喜悦，让幸福蔓延。总是学不会，再聪明一点，尽力的自我保护，避而失手抢先，三谎言。总是学不会，真爱也有些失恋，不是谁情愿就能够解决。一次争吵，一个心结，累积着改变。内心疏远足够，足够秒杀外表多浓烈。才发现爱不代表一切，再真心也会被拒绝。这世界天天有傀儡，随时会爆裂。还是学不会，少浪漫一点，拼命着想的是未必能感动。或被感谢，还是学不会。即使我至少最累最累，同时都不愿怪谁。看着你哭脸，再次不盼。也感觉不满意，只埋怨，还是学不会，再聪明一点，记得自我保护，必要时候讲些善意谎言。不是学不会，只是觉得爱太美，值得去沉醉。好，这是我们今天十部影片第六部。废话不多说，订阅、铃铛、按赞，记得都要，记得喜欢影片分享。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结束这次影片，下集再会，啵啵。